想什么呢？刚在地铁里没信号，相信我，我对你是认真的，非常认真。相信我。 我去送你，现在就出门了。我们火车站见，等我。好，那你坐酒店门口的电车过来，我就在下一站。真是色灵之魂。他们说必须有勇气穿过沼泽和丛林，经过了考验的感情才会加分。你再不说话，我下站就回去了。我说话又不好听，说多了怕得罪你。你过去也是这样吗？差不多吧。跟男的就没什么好顾忌。那女孩呢？女孩估计都怕我吧，很少找我说话。就没有你想主动交流的女孩吗？从来都没有。谁说你没主动过？你追了我。为什么问我在学校有女朋友？就觉得太快了，心里不太踏实。那你说说，我该怎么样自证清白？我都来送你了，还要怎么证明？要是不相信你，我来都不会来。我从过来，每天都忙着上课、兼职，还有练球。今年毕业，我是恨不得一天拆成3天用，找工作、修学分、
申请读博，还要每天的固定练球。最近的话，还要一直往返2个城市。相信我，除了睡觉和你，我根本没有时间想别的。什么叫睡觉和我？措辞不同，但意思你明白就好。晚安。就这么晚安？面壁思过吗？微笑，你的手机吗？你定了几点的闹钟啊？也太早了吧。睡得好吗？
几点了？8点。再睡会儿。再睡。醒了吗？醒了。醒了就起来洗漱吧，洗漱用品都买好了，在洗衣机上。哦，好。瞧什么呢？怕你室友在。我去洗漱了。哦，你平时怎么过就带我怎么过，不用特地吃好的玩好的，不许乱花钱，知道吗？知道了。对了，那个，你先帮我找个球房吧，我想先练4个小时的球。没问题。